哪里跑的给我跑，跑什么跑？这尼玛就是耍赖了，他耍赖，这尼玛这怎么搞啊？赖的意思，这尼玛 bug 他又赖我，玩你妈！这种事只有他做得出来，知道吧？他尼玛把你赖死，强行搞死你，知道吧？没见过，你说你妈了呗？这种事只有他做得出来。3-6。哇，这西虫把他救了，我真会骂。他要炸的，知道吧？他没气，如果你妈逼着他要死，这个配合怎么放进来的？撤了嘛，他跟你玩这种，啊，真的是你妈，真的。我不会破，这怎么破啊？我不知道怎么破，下不来了。本来死了已经，这还输了，我操他妈呀！你问他气不气，别问我气不气啊！不要问我气不气，问他气不气吧，这个。就是个胖子嘛，知道吧？他妈胖子嘛，这暴击，这个人，这个人他妈的
太无耻了，这个人知道吧？好奇。就是个胖子，说白了知道吧？他每次胖子爆气，爆气卖了可以打我两个的，打三个的，我操！跟他胖子玩的话，我不能急，知道吧？我必须要防着，我不能那个跟他那个抢那个跟他拼血，拼的没用，拼的知道吧？拼的话划不来。因为我这三个人的话，除了八神的下金角身位低点以外，这个鞭子跟樊梨沙根本就不行，知道吧？你暴击之后，你根本就不能点心角破那个破那个钻球，你只能防着。我每次两个人打了一个人都输了，打胖子。他胖子就是暴击暴黄气，然后给我钻球在这里。谢谢军火专卖店。搞事的直接禁言啊！搞事的。